蒙古落了个两头受气，西方则问为何不抓人，俄放话管道要绕开蒙古。作为国际刑事法院的成员国，这次蒙古国并没有逮捕俄罗斯总统普京，相反，在普京访问蒙古国期间，蒙古国还不得不好生招待，生怕惹怒了这个大哥。然而蒙古国的委曲求全似乎并没有换来好处。普京走后，俄罗斯放话管道可以绕开蒙古，北约国家则是纷纷问责蒙古国，问他们为什么不逮捕普京，蒙古国到底犯了啥天条，导致这样两波互相敌视的人都要对蒙古呢？其实这是一开始就是蒙古自己做的。这次普京亲自去蒙古国那边访问，主要就是因为蒙古国这个国家身在俄罗斯和中国之间，却一心一意想着跟美国和北约合作，甚至想要做美国和北约的桥头堡来对付俄罗斯。其他的事情俄罗斯尚且可以放一放蒙古，关键这次蒙古国戳到了普京的肺管子。俄罗斯跟中国早就商量好了的西伯利亚力量2号天然气管道，因为蒙古国的从中作梗而实施不下去了。之前有传言称俄给蒙古国开出10亿美元的过路费，对此蒙古国那边还觉得不够，依然想要继续增加筹码，甚至还想要中国在天津那边给出一块地，让他们专门从事对外贸易，主要是对美国的。这不是妥妥的对中俄两国起点输出吗？这是对于中国来说其实倒是不算啥，因为我们现在并不着急用这条管道。然而这是对于俄罗斯来说，那就简直是要了老命了，因为现在俄罗斯急着赶紧开通这条管道，好从中国这边拿到源源不断的人民币。尤其是现在俄乌战场上的俄罗斯遭遇了前所未有的军事压力，俄罗斯急需多搞点人民币来帮助自己的军队缓解军事压力。但是这个时候，蒙古国这个曾经的苏联附庸国，现在却骑在俄罗斯的脸上拉屎拉尿，这怎么能够不让俄罗斯着急呢？所以普京才会亲自去访问。那么蒙古国为什么不按照西方的想法，直接趁着普京的来访逮捕了普京？这不是西方站着说话不腰疼吗？作为一个夹在中俄间的小国，蒙古国要是真敢这么干，普京前一天晚上被逮捕，蒙古国第2天晚上就会在地图上消失，而且消失的大概率还不仅仅是地图，是包括地图上的人口一起消失。所以这种傻事即便是蒙古也不可能傻乎乎的去干的。而且蒙古国还一直自以为聪明的，可以在西方和俄罗斯之间，美国和中国之间实现自己的左右逢源，两不得罪。他们是一点都不清楚，在这个弱肉强食的国际社会当中，不绝对的忠诚就是绝对的不忠诚。所以虽然不知道普京跟蒙古国谈的怎么样，但是很显然俄罗斯和西方都对蒙古国的表现很不满。普京刚刚回国，莫斯科大学亚非学院院长巴斯洛夫就在海参崴的东方经济论坛上表示，如果有必要的话，俄罗斯可以修建一条绕过蒙古的管道。我们通过马斯洛夫的这个身份就知道，他说这个话绝不是信口开河，因为很明显他就是俄罗斯方面官方派出的专门就俄罗斯与中国的贸易问题的舆论推手之一。而且说实话，俄罗斯能不能绕开蒙古国呢？俄罗斯和中国是完全有这个能力的，尤其是现在俄罗斯火急火燎的要钱，蒙古国如果又一直不肯开窍的话，他们真的不介意从其他地方修管道去，无非是多花点钱罢了，但是很快就会换来更多的钱。但如果从蒙古这个地方修建管道，俄罗斯和中国将每天都面临蒙古国的左右摇摆，甚至面临向北溪管道被炸这样的风险。因为蒙古国跟美国关系一直暧昧，与此同时，北约方面对蒙古国也不客气，他们对于此次蒙古国没有抓捕普京表现得很愤怒，甚至有人要求把蒙古国踢出国际刑事法院。这个国际刑事法院我们当然是不当回事的。当前局势下的俄罗斯与中国关系，自俄罗斯于2022年2月对乌克兰发动特别军事行动以来，其与西方国家的关系日趋恶化。
面临严厉的经济制裁和外交孤立，普京总统不得不寻求新的战略合作伙伴。在此背景下，俄罗斯高层人士近期密集访华，试图加强与中国的军事、经济等领域的合作。这不仅反映了俄罗斯的战略需求，也折射出当前国际格局的深刻变化。首先，俄罗斯急需中国的支持，来缓解其在乌克兰战争中的困境。虽然俄军在战场上取得了一定进展，但长期消耗战已经对其造成沉重的人员和物资损失，加之西方制裁的日益加码，俄罗斯的军事和经济实力正受到严峻考验。在此情况下，能否从中国获得必要的军事装备、资金和外交支持，已成为俄罗斯当前最紧迫的诉求。其次，俄罗斯试图借此机会重塑与中国的战略关系。自2001年两国签署中俄睦邻友好合作条约以来，双方关系日益密切，在政治、经济、军事等领域的合作不断深化。但在乌克兰危机爆发后，俄罗斯曾一度担心中国会选择保持中立，甚至倾向于西方阵营。因此，俄罗斯高层此次密集访华，无疑旨在重申两国的战略伙伴关系，并推动在关键时刻相互支持。同时，这也反映了当前国际格局正在发生深刻变化。冷战结束后，长期主导国际秩序的美国及其盟友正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地缘政治的重心正在向亚洲转移。在此背景下，俄罗斯与中国的战略合作不仅是双方的必然选择，也代表着一种新兴的国际力量平衡。两国有望在关键议题上形成更紧密的协调配合，共同维护自身利益，并在一定程度上制衡西方国家的影响力。值得关注的是，此次俄罗斯高层访华还涉及23年前两国签署的一项重要条约。据悉，1999年两国曾就边界问题达成共识，签署了中俄睦邻友好合作条约。该条约的有效期为20年，到期后可再续签5年。目前该条约即将到期，双方正就续签事宜进行磋商。鉴于当前的地缘政治局势，这一条约的续签无疑将成为两国战略合作的重要支撑。总的来说，当前俄罗斯高层密集访华，反映了其急需中国支持，来缓解在乌克兰战争中的困境，同时也体现了两国正在重塑更加紧密的战略关系。这不仅对俄罗斯至关重要，也标志着国际格局正在发生深刻变化。未来俄罗斯与中国在关键议题上的协调配合，将成为影响世界格局的重要因素。在当前复杂的地缘政治格局下，俄罗斯确实急需中国的支持，来缓解其在乌克兰战争中的困境。俄罗斯高层密集访华，体现了其重塑与中国更加紧密战略关系的迫切需求。首先，俄罗斯急需从中国获得必要的军事、装备、资金和外交支持。乌克兰战争已经对俄军造成沉重的人员和物资损失，加之西方制裁的日益加码，俄罗斯的军事和经济实力正受到严峻考验。在此情况下，能否从中国获得帮助，已成为俄罗斯当前最紧迫的诉求。其次，俄罗斯试图借此机会重塑与中国的战略关系。自2001年两国签署中俄睦邻友好合作条约以来，双方关系日益密切。但在乌克兰危机爆发后，俄罗斯曾一度担心中国会选择保持中立，甚至倾向于西方阵营。因此，俄罗斯高层此次密集访华，无疑旨在重申两国的战略伙伴关系，并推动在关键时刻相互支持。值得关注的是，此次访问还涉及23年前两国签署的中俄睦邻友好合作条约的续签问题。鉴于当前的地缘政治局势，这一条约的续签无疑将成为两国战略合作的重要支撑。总的来说，当前俄罗斯高层密集访华，反映了其急需中国支持，来缓解在乌克兰战争中的困境，将成为影响世界格局的重要因素。美俄同时失算，北非强国突然倒向中国，一步到位直接买隐身战机，在全球军贸市场上
美俄两大军火巨头一向是绝对的主角，但最近一场出人意料的巨变正悄然发生。北非强国埃及突然倒向中国，并且一步到位，瞄准了中国的隐身战机。美俄两国原本都期待着埃及的订单落入自己囊中，结果却被中国横刀夺爱，不得不感叹自己的失算。首先，埃及在军购方面的转变并非毫无预兆。过去埃及一直是苏联武器的忠实客户，但近年来随着国际局势的复杂化，特别是美国对俄制武器的制裁，压力日益加大，埃及逐渐开始重新审视自己的军购策略。原计划采购的24架苏35战机订单因为美国的制裁威胁而被迫取消，这让埃及不得不寻找替代方案。按理说，埃及可以选择美国的 F-151X 战机来填补这一空缺，毕竟美国军火工业的实力摆在那里。F-151X 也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强大的战斗机之一。然而，问题出在了价格和政治风险上。F-151X 的价格高昂，对于埃及这样一个经济并不算强大的国家来说，负担不小。而且更让埃及顾虑重重的是，若购入美国战机，未来的制裁压力可能会更大。因此，埃及在美国与俄罗斯之间摇摆不定的情况下，目光转向了中国。中国的歼10C 和歼20战机成为了埃及空军的新宠，特别是歼10C 这款战机，不仅性能出众，性价比也极为诱人。对于埃及这样的中东强国来说，歼10C 无疑是一个极佳的选择，而且这款战机背后还有着中国强大的工业支持和日益成熟的军事技术，使得它在国际军贸市场上表现得极具竞争力。然而更为引人注目的是，埃及不仅仅满足于歼10C，他们的眼光已经锁定了更先进的隐身战机歼20。这一动向让整个中东地区为之一振。要知道，歼20作为中国目前最先进的隐身战斗机，其性能和技术水准几乎可以媲美美国的 F-35和 F-22。如果埃及成功引进歼20，那么它在中东地区的军事力量将得到显著提升，尤其是在面对以色列空军时，埃及可能首次获得真正的技术优势。当然，歼20目前作为中国的核心装备，其出口可能性极低，但随着时间的推移，特别是在未来中国新一代战机逐渐到位后，歼20的出口限制或许会有所放宽。对于埃及来说，这无疑是一个值得期待的机会。然而，这一切并非没有阻力。西方国家对埃及采购中国战机的动向表现出了强烈反应，特别是美国可能会采取一系列政治和经济制裁措施，试图阻止埃及的这笔军购交易。然而，正如埃及放弃苏35一样，他们也可能顶住来自西方的压力，最终选择与中国合作。如果埃及成功引进歼20战机，这将不仅仅是一次普通的军购交易，它将对中东地区乃至全球军事力量的格局产生深远影响。首先，中东地区的军事平衡将被重新定义，埃及将一跃成为区域内一支不容忽视的空中力量。同时，中国在全球军贸市场的地位也将得到进一步提升，特别是在五代机市场上，中国有望凭借歼35、歼20等先进战机，与美国的 F-35展开全面竞争。目前，全球五代机市场中 ，F-35几乎是一家独大，成为许多国家的首选。但随着中国歼35的即将面世，这一格局将被打破。特别是对于那些无法购买或负担 F-35的国家来说，歼35将是一个极具吸引力的替代品。而埃及作为中国歼35和未来歼20的潜在客户，这一动向无疑引发了全球的广泛关注。回顾历史，美国曾因担心技术外泄而禁止 F-22战机出口，这一决定后来被证明是一个错失良机的教训，而中国显然从中吸取了教训，正通过更灵活的出口策略抓住市场机遇，逐步扩大自己在国际军贸市场的影响力。美国到底怎么了？为了赢得大选，
共和党和民主党开始比亲华。众所周知，美国每次大选都有个特点，那就是参选人要互相攀比谁更仇华。对此，共和党和民主党一直以来都是一致的，但是这次他们却玩出了新花样，双方开始比起亲近中国来。作为上一届总统败北的川普，在最近的竞选当中又开始发出雷人言论，同时也是拉开了亲华的新赛道。川普最近冒着可能被再次爆头的风险，举报集会，为自己的总统竞选开始抛出各种诺言。其中一条引起了大家的关注，他声称只有他才能让美国和世界回到和平。川普表示，世界正在第3次世界大战的边缘，而美国的其他官员都在默默无闻，只有他上位才能让世界恢复和平。他甚至表示，自己只需要一个电话或者一封信，就能让各个方面的战火恢复和平。为此，他还表示要跟中国写亲笔信。这话其实也是充满了川普一贯的风格。其实关于世界即将发生第3次世界大战，川普已经不止一次的公开表达过了。咱们也不知道是川普嘴瓢了，还是确实真的是这样，只是川普把它给讲出来了。但是川普所谓的一个电话一封信就可以让世界恢复和平的许诺，显然是过高估计了自己。现在的俄乌冲突也好，中东地区的紧张局势也好，哪一个是川普能够一句话解决的呢？且不要说中东那边的烂摊子，就是看起来简单一些的俄乌冲突，川普上台后只怕也很难快速的恢复和平。虽然说乌克兰是因为有美国支持才会继续坚持跟俄罗斯战斗的，一旦川普上台不支持乌克兰，乌克兰会损失大部分力量。但是支持乌克兰战斗的可不仅仅是美国，尤其是当俄罗斯将彻底打败乌克兰时，东欧大部分小国都会支持乌克兰，因为东欧国家对俄罗斯有着历史性的恐惧，这种恐惧不是一时半会可以消除的。也正是因为这种历史性的恐惧，多欧国家对俄有习惯性的仇恨。一旦俄罗斯占据了绝对的优势地位，他们也会拉着乌克兰继续打的。那个时候，作为盟友的美国可以袖手旁观吗？就算是川普，他可以坐下来袖手旁观，美国的那些军火商人愿意旁观吗？人家肯定还是要去赚钱的。所以川普一句话就能和平，不过是他给自己的选民们画了一个大饼而已。过也许是说者无意，听者有心。川普这里吹牛说要跟中国写亲笔信时，老拜那边则是直接拿出了实际行动。他派出自己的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前来访华。美国的这个国家安全顾问可是很有来头的，老拜平时不怎么利索的时候，很多事情都是他处理的，所以他过来访问其实意义不亚于老拜亲自来。毕竟以老拜的状态，他亲自来还得带小纸片，说话都不利索，也谈不出来什么东西。但是沙利文不一样，他年轻力壮，什么东西都可以直接谈出来。不过老拜和川普这波亲华比赛倒是打破了美国总统竞选的历史。由于美国奇葩的政治文化生态之前，他们凡是遇到竞选时，不管平时怎么和平的人，也不管平时怎么亲华，此时都会尽可能地展示自己，对话强硬。这属于每届美国总统竞选的保留节目，而且不论共和党和民主党都要上演的。但是这次双方为了各自的利益，居然开始展示亲华的态势来了。只能说这两大演员团队也实在是太过于敬业了。为了搞到选民手里的那几张选票，他们差不多已经是使出吃奶的劲了。至于咱们，可不要期待他们的访问能有啥关系缓和，毕竟现在老赖的下台已经是板上钉钉了。虽然老赖此时派人过来谈判，有点为自己的接班人哈里斯铺路的味道，但是等到老拜走了，哈里斯上台，谁知道哈里斯是不是按老拜的计划来干呢？毕竟哈里斯在背叛自己的老主顾男主顾方面，那可是有着太多的前车之鉴了。美国已经没啥牌了，沙利文刚走，拜登又派第二波人来华有事相求。作为老拜的安全助理的沙利文，其实在美国级别已经很高了。由于老拜常年身体不怎么利索，
甚至很多事情，沙利文能够代替老拜角色。然而令人没有想到的是，沙利文这才刚刚访问结束，老拜那边又派出美国总统国际气候政策高级顾问波德斯塔在9月4日到6日间访华，同时9月12日到14日之间，美国还将派出副助理防长蔡斯前来参加我们举办的第11届香山论坛。所以这相当于沙利文刚刚访问结束，美国那边就又派出2拨人到我们这边来访问。实际上，如果我们再把时间线拉长一点，你就会发现，在这几年的时间里，虽然大体上中美关系紧张，但是美国派人来华访问的频率却特别高，几乎每年都有美国高官争着来华访问，中国这边不接待，使他们那边还急眼。那么这一特点背后反映了什么呢？对此还有不少人居然认为，这是双方之间沟通增进，美国在向我们释放善意。实际上，如果是这么看的话，那就完全错误地理解了这件事情的本质。为什么美国那边这几年会如此频繁地访问中国？这个我们需要问另一个问题：对于美国来说，访问和沟通是他们解决问题的一般方法吗？很显然，访问和沟通根本就不是。在美国仅有的200多年历史上，但凡是他们还有那么一点点办法，他们就不会文质彬彬地去跟人访问。他们与别国的沟通方式，要么是对别国发动战争，要么是对别国发动经济制裁，要么是去别国搞军事演习，最次也是逼着别国来访问。美国只有万不得已才会主动去别国那边访问，这才是美国这些年来一贯的行为风格。然而这几年，美国在对华态度上却一改之前的那种强势态度，不仅仅频繁来华访问，而且在访问的姿态上表现得比之前越来越谦卑有礼。这次沙利文访华时，就被人发现了一个细节。一开始咱们这边准备礼貌性的让他先讲，要是按照之前美国人的脾气的话，沙利文直接就要开始讲了。结果沙利文居然礼让起来了，他反而让我们这边先讲话。那么平日里霸道惯了的美国人，为什么现在这么懂礼貌了呢？其实很简单，因为没有牌跟中国打了呗。这一点其实中国在几年前就看明白了，所以我们才当着他们的面直接说，美国没有资格从实力的地位出发与我们对话，这是美国第一个不得不主动放下身段频繁来中国这边访问的关键原因。同时还有第2个重要的原因，那就是在现在的国际事务中，是美国有求于中国的事情多于中国有求于美国的，包括他们这个所谓的国际气候问题战略。其实这个战略跟气候本身问题不大，主要还是一个西方秩序的问题。就比如前几年吵得轰轰烈烈的碳排放问题，其实美国在这个问题当中并不关心地球的碳排放，而关心的是如何通过碳排放的问题来实现锁死中国发展的目的。其他气候问题也有类似特点，当然美国的名义还是打得很好的，之所以来跟中国谈，就是因为这还是有点名，中国不会对他们进行直接的拒绝。但是美国自己心里也很清楚，这是中国并没有啥需求改变环境污染的问题，主要也不是靠我们发展中的中国，而是要靠他们这些西方发达国家少污染一点。所以说到底还是他们有求于我们。其3就是目前的局面紧张，全球都有大量战火燃起，同时美国还在想方设法的在中国周边制造战火。但美国又是一个又菜又爱玩的捣蛋鬼，他们很想把中国卷入战争当中，但又很怕中国一言不发直接进攻美国。沙利文来华谈判能谈出好结果吗？美国不端正态度，越谈越尴尬。前几天沙利文的访华其实还是挺让人意外的，因为老拜已经明确对外宣布自己将会放弃下一次的美国总统竞选。这意味着作为老拜团队里的一员，沙利文的话也就能管到11月。过了11月之后，美国怎么办，就得由新总统说了算了。按道理说，
此时老拜团队就该躺平，甚至以美国官僚的特点，此时应该狠狠捞一笔。反正之后他们不再认了，随便怎么洪水滔天，也不会影响到他们的前途了。然而就是在这个时候，老拜还派出自己的安全顾问沙利文访华。不得不说，这有些让人感到意外。老拜是为了自己的继承者哈里斯铺路，还是让沙利文给自己传个话，为自己的将来做打算？这一切都不得而知。但是可以知道的是，这次来我们这边，沙利文给不了我们什么东西，倒是他们很想从我们这里拿到不少东西，比如最直接的，想从我们这拿钱。这是之前布林肯耶伦的一贯目的，他们总想中国把自己的钱交给他们，然后他们再拿这笔钱来对付中国。这种弱智的思想居然是一个超级大国的外交战略，这确实是让人感到有些不可思议的，但又确实是美国的战略所在。那么这次沙利文来中国谈得怎么样呢？具体谈了什么咱们不得而知，但是外界知道的一点是，沙利文来中国的现场冷清的出乎意料。我们以为之前接待布林肯和耶伦已经算冷清了，但是这次接待沙利文的场面更加冷清，而且这边一开始安排见面的地点居然还是在京城的郊区一带，没有把他们请进城去。以咱们中国人礼仪之邦的特点，能够用这种礼仪来招待他们，就可以看出这次谈判的结果会有多少了。实际上这并不能怪我们不懂得待客之道，而是这些年美国一直想要求助我们，却一直没有端正自己的态度。几乎每次美国派出人员来华访问，都要故意在中国的周边制造一些事端来，仿佛是他们这样折腾一下，中国就怕了他们一般。包括这次沙利文前来中国这边访问，美军也是在周边制造了军演事件。他们这就叫既要当婊子，又要立牌坊。咱们中国这边现在可以允许他们当婊子，也可以允许他们给自己立牌坊，但你不能既要又要，既想要实实在在的好处，又还要站在高姿态来审判我们。那我们凭什么把好处拿出来给你们谈判呢？但是美国对这个简单的道理一直搞不明白，从之前布林肯来，到后面耶伦来，到现在的沙利文，他们都没有搞明白自己是过来要好处的，是祈求中国给他们一点好处，而不是他们来施舍中国的。从我们接待他们几次不同的访问的规格，一个正常的中国人都能看出来咱们现在对他们态度的改变。无奈美国没有几千年的文化，他们似乎也根本不懂这点人情世故，明知道我们已经对他们的无理行为很反感了，却还偏要过来继续在这边讨好卖乖，仿佛是只要我们没有指着鼻子骂他们，就以为依然可以忽悠我们，依然可以轻而易举的从中国这里拿到好处。一样。不过美国整体战略不清醒，沙利文本人倒是非常清醒，这从他在这边合影的紧张神态便可知道，跟之前的布林肯访华一模一样。他几乎没有什么笑容，因为他心里也很清楚，上面只给了他从中国要好处的任务，却根本没有告诉他美国能够拿出什么筹码来从中国这边交换这些巨大的好处。中国已经不再是晚清那个中国了，现在白宫的政治家还想凭借一点恐吓就把中国的所有资源都榨干，这是不切实际的幻想。好在沙利文也是老拜的心腹，估摸着老拜下台后他也不会再核心团队了，